新鲜肉片放上烤盘，烤得滋滋作响，香气四溢。中秋佳节，不少人都会和三五好友来到餐厅烤肉，不过有民众却遇上了这种状况。然后老板说今天可能没办法做套餐，等等有预约客人，没关系，你们先吃。店面推出600元吃到饱，另外还有每人110元的套餐。陈小姐和友人两人没有定位，进场点了110元的套餐享用，没想到却吃了一肚子火。气愤发文写道：“老板在拽什么？自己放我们进去也没说要限时间，只说等等有一组客人预约，再想办法处理。结果呢，吃不到20分钟，点了瓶啤酒，想说不要让老板太亏，然后居然还对着我们大声咆哮：你们还要喝酒啊？后面的预约不用吃了是不是？就有种在公审我们来这边吃不起吃到饱还占人家位置的感觉。”破文一出引发讨论，有网友说预约的客人只差10分钟，还要卡临时客人，老板问题最大，110元的价位吃不下去，怕会拉肚子，距离10分钟就是预约客的时间，老板既然要赚钱，就得要自己承担，至少要2个小时以上，2个小时，因为还要聊天啊。上街问问民众，大多数都觉得一客吃到饱限时2个小时比较合理，而实际来到这间位在台北市大安区的烧肉店，店面空间小，老板对于客人的指控不愿正面回应，但强调都有通知客人用餐时间。那基本上一般的餐点，通常店家应该要看这个一般人合理的一个用餐的时间。消保官强调，烧肉店只给20分钟时间用餐，的确不合理。民众若有任何疑虑，都可以向消保官进行申诉。记者陈嘉伦、万山台北采访报道。